民众顶着40度的高温抢购空调，冯德莱恩在13楼吹冷气呀。在这个时候，我觉得欧洲那边的人应该或者说大家要理解欧洲的那些治理思路。曾经有过一个叫马尔萨斯的人，在他看来，大自然是会对人类去进行调节的。当人太多的时候，它就会有一些东西去把你这个人口调节一下。那你要做的就是顺应这种调节。我同时看到了2个画面，有人顶着40度的高温抢空调，有人在13楼的办公室里西装笔挺。我脑子里冒出来的第一个问题特别简单，它不热吗？后来我发现这压根儿不可能是温度的问题，它更像是一个分配规则。大家点赞订阅，今天我们从这套规则开始拆下去。以下内容为沈毅在特定语境下的观点表达，本视频仅做信息整理与分析，不代表本频道任何立场。现在欧洲的这个治理思路就是人可以热死，只要有一个足够大的民意，就是你们去死，我自己当然首先吹着空调，其次我还要从你们的死身上去获得正义。什么正义？你看，应对极端气候变化，欧洲已经付出了巨大代价，我们正在负重前行，这是一种伟大的殉道。所以你就知道欧洲那边的很多人以冯德莱恩为代表，以欧盟在布鲁塞尔的那帮官员为代表，他们作为人格化的资本在上层建筑当中的代言，就是在任何情况下都遵循那种所谓帕雷托最优的方式对社会进行治理。就任何一个扰动出来了之后，你不能让资本付出任何实际的代价。什么叫让资本付出实际？就是说不能损害既有的既得利益集团的任何的利益。因为它现行的那套治理的体制和机制，从装空调的费用、使用空调的规定，对于减排义务的分摊，都是以资本利润的最大化为核心原则建构起来的。人在这个过程当中是第一个被牺牲掉的东西。所以在这个欧洲的这个新闻当中，你会发现两边的受众对这个问题的认识和理解是完全不在一个维度上的。欧洲那边的认识和理解是一种本能的自发的底层反抗，有点类似于欧洲历史上被领主压榨的受不了的起来造反的农民。而中国这边对欧洲这个事情的观察，但是你这个发达国家怎么是这个样子的？对，印度就这样就算了。你这个就不是说什么要去表达一些个性化的反抗，我觉得说你这个制度是不是哪里出了问题？欧洲从来不认为自己制度出了问题，他认为比如说今年这个事儿就是什么天气太热了，意外，如果天气不这么热就没有问题。然后顺着这个思路过去，就有点像什么？如果中国观众你不太理解欧洲那个思路的话，若干年前开过一个遵义会议，在这个遵义会议上，一个叫博古的，一个叫李德的总结过他们第5次反围剿为什么打败了。他们告诉你，敌人过于强大，第二，你没有坚定的执行我正确的指令，你没有打出我的预期效果，就是你执行的不好。我是没有错的。然后最后来一句，这一切都是无可避免的，我也很难过，我也没办法，但这事情就是这样，大家要学会接受它。有没有觉得很熟？跟那个很像，跟欧盟现在治理这个问题情况很像。欧洲你们这些发达国家，热浪4天死了200多号人，有一个政治人物出来说对不起，是我治理无方吗？没有。有没有人出来承担责任吗？没有。所有人都讲什么？都讲说，你看我早说过吧，要应对极端气候，极端气候带来的危害是多么的严重啊，都在这么讲。而且还在那儿继续执行。你看，为了避免极热气候，所以有新闻报道，不是在欧盟，但是在欧洲，英国有相关的机构让老百姓在40度的高温里面去拆空调，不是装空调，因为你装的这个空调违规了。
你增加了碳排放，你导致了极端气候。这么热的天气，大家用空调在救命，他在鼓励举报，有人也在举报，这才叫标准的基于气候治理的底层互害。然后那些写文章的人，那些唱高调的人，全部在吹空调。很简单呀，欧洲的所有新闻媒体，空调停了吗？办公楼里面空调停了吗？欧洲议会里面以冯德莱恩为代表的这些人，空调停了吗？大家都不用去看空调有没有停，你去找任何一个欧美国家报道政治新闻的视频，你看他只要是实时视频报道，你看他穿什么衣服嘛？你看他穿欧洲已经40度了，但凡在里面穿了一身西装领带笔挺，没有出现汗流浃背的，大家自己去想，这身衣服多少温度你穿得住吗？这有什么好多说的？这个事情太简单了，欧洲就是虚伪。然后欧洲讲说，不，我讲人权，我讲人道，我讲全球治理，我是规范性权利，这都扯淡。就是用人命当祭品去满足少数个别政治精英那种虚幻的道德感，用别人的命去满足我的政治目标。美国电影《巴顿将军》里面，在西西里战役上面那条线，他打上来的时候，他的车开过去，然后2个美国伤兵相互搀扶着一瘸一拐走，一个说走了那大胆的喝血的，边上人加了一句他的胆我们的血，就这么回事。你欧洲那些人根本就不是为了欧洲的国家利益，更不是为了欧洲的人民利益在做任何事情，他甚至不是为了欧洲资本和产业的利益在这个中欧贸易战上跟中方去谈，他为了什么？他为了他个人的执念。就他享受什么？他享受那种不文明的用语，就那个圣母什么那种心态，就是我要成为那个唯一的救世主，你们都是群盲，你们都是一群乌合之众，你们什么都不懂，只有我这样，我这么辛辛苦苦为你们去争取利益，你们居然还反过来攻击我，你真是不识好歹。然后你中国为什么冥顽不灵？为什么不是？就他有那种泥路的心态，我已经来到两军阵前，亲自为你高唱一曲，你为什么没有被我感激的感激涕零，立刻向我下跪，满足我的所有条件？你居然敢还手？就我跟你可以明确讲，完全无法对话。为什么？因为中方官员是从实际利益出发，是从中欧双方的实际利益出发。欧盟那边完全不知道自己生活在一个怎样的时空，也不知道自己的国家究竟有没有这样的实力，就是想一出是一出，拍着脑袋俺寻思，然后说着非常口齿清晰的胡言乱语，就开始过来跟你进行谈判。时间长了，我跟你讲，一开始中方的官员跟他们接触，肯定又会那种怀疑人生的感觉。我在跟谁说啊？你说出来的这个东西跟这个数据跟这个实体层面是对不上的，人家认为说不重要，我言出法随，我认为是这样的就行了，我只要在逻辑上自洽，跟欧洲的哲学社会科学的理论研究是一模一样的。那这人家那个形状就是它的形式、数据、方法、流程非常符合学术化严谨的先进的科学方法指导下的成果的所有形式化需求，但是实体内容就是一泡。这个长难句我听懂了，就这么回事。所以这种东西，那你就来吧，你就来吧。在这边，中国唯一要解决的一个难题是什么？我叫做克服好人情节。
克服好人情节，对方已经是满脑子的一抛人了，其实就先打了再说。当然呢，这种克服好人情节呢，不仅仅是中国政府官员和谈判代表的问题，更重要的是什么？中国的商界、中国的企业的运维人士、中国的资本乃至于中国的民众都要对此形成共同认识。因为很多时候也不见得是政府不响应，但政府一应，明明优势在我们这边，结果我们这边的有些人先怂了，先搞了，那这个事情就……而且欧洲呢，人家说我说是这种精致的精神病，大家心里不乐意。人家有理论的呀，这些理论在外面吹呀，这种理论说白了，最早的初心是用来忽悠别人的。到后来在现代欧美国家，最大的一个异化是什么呢？这种忽悠别人的东西，他们自己先信了，他们自己先当真了，然后呢，跟外面吹他们的人形成了一种有效的互动。前两天不是有人翻出来吗？说有一些这个经济学者吹，你这个用空调降温简直太 low 了，欧洲人家这种什么恒温被动换气，哎，各种各样的东西，哎，真的你开心就好，真的就是你开心就好。所以呢，大家以后了解这种事情，就了解一件事儿：当一个人劝你天热的时候不要开空调，要做什么被动换气的时候，你猜猜他有没有开空调？你看看他生活的那个环境，就是跟你不要说他日常生活那个环境，我说那是人家隐私。他跟你讲话的时候拍的那个视频，你看在那个温度下穿成那样，他有没有开空调？他空调开到几度？推己及人嘛，这是最简单的事情嘛。我们一定要避免进入到这样一种套路。什么套路？就是记住一点，很多关于解决环境问题，这里面分两块啊。第一块是什么？第一块就是人类的生产这种经营经济的活动有没有对环境造成影响，集中表现为全球温度的改变。有，这个没有任何的争论，这是科学有数据可以去支撑的。真正的问题是什么？真正的问题是用什么样的方法解决，谁承担成本，谁获得收益。要避免的就是100个人里面20个坐在空调间里的人告诉剩下80个你们热死吧，为了全人类的利益。然后他们的真实目的是热死这80个人，可以延续他们在空调间的这个时间，延长80年。就不要去做那被忽悠瘸的80个人。大家要做什么？大家要学中国，去真正的去解决环境问题，真正的解决人类的可持续发展问题，在任何时候都坚持一条，就是拒绝资本对人的异化。大家好，我是江湖。说实话，一开始我并没有打算多想什么。热浪席卷欧洲，民众顶着40多度的高温抢空调，这种画面每年都会出现。这看起来就是一条关于天气、关于民生的常规报道，但是有一个瞬间把我拉住了。同一条新闻里，我看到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在办公室里接受采访，西装笔挺，神情平静。那一刻，我脑子里冒出来的第一个问题其实特别的直觉，也特别的简单：它不热吗？但是我很快的意识到这个问题可能并不只是一个玩笑，它更像是一个入口，让我开始注意到整个叙事结构的不对称。因为接着我又看到另一条消息，说是在英国有机构鼓励民众举报邻居违规安装空调，理由是你增加了碳排放，加剧了极端气候。一边是普通人在40多度的高温中用生存方式对抗环境，一边是制度在用另一种方式重新定义这种生存行为的合理性，中间横着一套越来越精细化的规则体系，而规则之下流动的却是最直接的身体感受。我当时的第一反应是虚伪，但是我马上就停了一下，因为虚伪这个词儿太轻了，它解释不了这种结构是怎样持续运转的。
后来我去看了一些延伸材料，也听到了一种典型的解释路径，比如马尔萨斯的思路，他认为自然会通过某种方式调节人口，资源约束出现时，饥荒、疾病、冲突都是调节机制的一部分，你不需要完全对抗它，而是要顺应它。我并不是在评价这个理论对不对，而是在想，当这种调节逻辑进入现代治理语境之后，它发生了什么样的变化。在很多关于欧洲气候治理的讨论里，我逐渐注意到一种非常稳定的叙事结构。当极端天气造成现实冲击时，它并不会被理解为治理失败的信号，而是更容易被重新解释为进一步加强治理必要性的证据。也就是说，同一个事件，它既可以是结果，也可以是论据。这里就出现了一个很关键的转折点，责任不再指向结果本身，而是被重新叠进了叙事内部。比如有人死亡，有人受灾，但解释路径往往是这恰恰说明我们必须要更坚定。于是问题没有被关闭，反而被延长。这让我开始意识到，这可能不是简单的双标，而是一种结构性的自我强化机制。我一开始理解为精英与民众之间的差异，但是后来我发现这可能也不够，因为它背后还有一套更深的东西在运作，那就是成本如何被分配，以及代价如何被合法化。我更倾向于把它理解为一种被制度化的帕雷托约束逻辑的延伸版本，也就是在任何政策调整中，既有利益结构不能被触碰，而变化的成本往往会向最难组织、最难表达、最难博弈的权重转移，而普通人恰恰处在这个位置。所以你会看到一种很稳定的现象，制度语言在不断的优化效率、风险和长期目标，但个体体验却在不断承受更直接的冲击。这种错位并不是偶然的，而是系统运行方式本身的一部分。但是问题也在这里停住了，因为如果只停留在结构决定一切的解释上，其实又会滑向另一种简化。所以我开始尝试换一个角度去理解它，比如把它看成不同社会对代价合理性的认知差异，而不是单一的道德判断。在欧洲语境中，我看到一种更倾向于把问题抽象化的治理表达方式，它强调长期变量、全球变量和系统变量，而在这种语言体系里，个体的直接体验会被不断转译成统计意义上的风险项。这本身并不一定等于恶意，但是它确实会改变人们对现实的感知权重。与此同时，另一种视角则更强调现实结果本身，也就是当40度的高温下出现具体生命代价时，这个代价本身是否应该触发制度反思，而不是仅仅被纳入更宏大的解释框架。这两种理解方式之间的张力才是我觉得真正关键的地方。我后来又重新回到那个最初的画面，高温、空调、办公楼、镜头、采访，这些元素拼接在一起，其实构成的不是一个单点事件，而是一个结构隐喻。不同空间的人在同一时间面对完全不同的温度现实，而制度语言试图把这种差异统一解释掉，但是它无法消除体验本身的不对称。说到这里，我开始理解为什么很多争论会卡住，因为大家争的其实不是事实，而是事实的解释权。再往深一点，我发现这种解释权之争往往会演变成一种更强烈的叙事冲突，一边认为这是效率与秩序的问题，一边认为这是代价与公平的问题，而两者之间并没有一个天然的桥梁。我曾经一度把这种冲突理解为对错问题，但是现在我更倾向于认为它可能更接近一个持续调整中的系统张力，而不是一个可以一次性裁决的判断题。在这个过程中，有一个非常微妙但是很重要的现象，就是制度往往不承认失败，它更倾向于把偏差解释为外部条件变化或者是执行偏差，于是责任被不断的外移，而叙事不断的内聚。这种机制一旦稳定下来，就会形成一种自洽循环，而当这种循环和宏大的道德语言结合时，它就会产生一种很强的说服力，因为它不仅解释现实，还在解释中赋予意义。但是我也在想，这种意义产生是否覆盖了现实体验的本身，这也是我目前没有完全想清楚的部分。我们换个角度看，这其实也是涉及一个更普遍的问题，那就是现代治理越来越依赖远距离优化逻辑，而人类生活却永远是近距离体验逻辑，两者之间天然存在张力，而所有复杂问题大概率都在这条张力线上被来回的拉扯。如果把这个问题继续推下去，就会回到一个非常朴素但是又非常核心的问题：代价由谁承担，以及谁有权决定这种承担是否合理。在不同社会语境中，这个答案并不一致，有的更强调长期整体，有的更强调即时个体，但是无论哪一种都无法完全消除另一侧的质疑。所以我最后反而不想给出一个封闭的结论，因为越往后看，这件事情越不像是一个判断题，它更像是一个持续博弈的过程。而在这个过程中，最重要的可能
们不是找到一个终点答案，而是保持讨论代价的分配空间不被彻底的关闭。如果这个空间还存在，那至少说明体系仍然允许被修正，但是如果它消失了，那么问题就不再只是政策问题，而是结构问题本身。所以我回到最初的那个问题，如果一个社会在追求长期目标的过程中必然要制造短期的不对称代价，那么这种代价到底应该如何被定义？是可以接受的结构结果，还是必须持续被修正的系统偏差？这个问题我没有答案，但是我更倾向于认为，真正值得警惕的不是代价本身，而是我们是否还允许讨论它的方式存在。如果你看到类似的社会事件，你会怎样理解这种宏大目标与个体体验之间的不对称？这个问题没有标准答案。好了，本期的视频就聊到这里，以上内容仅供信息参考，不构成任何单一结论。如果你对这个话题也有自己的看法，欢迎在评论区一起交流，咱们理性讨论，多聊逻辑，少些情绪。当然了，也别忘了点赞订阅，这样每次我发布新的内容你都不会错过。我是江湖，我们下期再见。